不起于坐，能成一切佛事。菩提心之功用，言可思议也。这不可思议。菩提心的德用，能消无量劫六道轮回里面的业因果报。我这样讲，大家就更清楚、更明白了。为什么不用真心？妄心造业。虽然是善，那个善是人天福报，不能出轮回，不能解决问题。解决问题一定用真心。所以上上根人修行用功，全是在六根接触六尘境界。那我们要问，六祖慧能大师在黄梅八个月，五祖派给他的工作是冲弥破柴，他修的是什么心？八个月之后，五祖传位给他，他修什么？冲弥破柴，在能大师是上上禅定啊，他每天做动作都没停住啊，对，动中又不动。动静是一，不是二。还有动静的念头就错了。动静的念头没有了，这真正叫自心本定。它能有用处。在定中啊，一样冲迷，一样破柴，一样跟大家应酬。这是我们常常提醒大家的，决定不把这个东西放在心上，这就是定。自信清净心中本来无一物，要明白这个道理。宗门所谓向上一着，言语道断，心性处明。虽然在上上层里面，众生有感，他立刻就有因，感应道交，没有丝毫障碍。于是我们就明白了，释迦牟尼佛当年在世，为我们示现八相成道，将近49年，住世80年。那我要问呢，他住在哪里？他住在甚深三昧里头，他住在常寂光里头。那么他现身跟我们现一样的身，我们看他跟我们一样的身，他自己的法身。肉身就是法身。法身就是肉身，不可思议。
啊，我们这个身是肉身的作用，他的身是法身作用。啊，到最上一层的，常寂光净土里头，一法不离，同时一法不舍，妙就妙在此地。